歌唱比赛出道的杜心田在节目《我爱冰冰》受表现亮眼，并与李子森组成荧幕 CP， 时常在节目上深情对唱，深受观众的喜爱，不少人都希望他们真的在一起，但是 CP 粉们可能要失望了。日前时报周刊 CTWANT 的读者在诊所巧遇杜心田，身旁还有一位帅气的护花使者，看来与李子森真的就只是荧幕情侣。杜心田先前现身诊所做检查，身边还有一位穿着西装的男子，当杜心田进入诊间看诊时，男子就坐在外面帮忙顾包包，而当杜心田检查完毕后，似乎是因为刚麻醉完，整个人看起来相当虚弱，男生便贴心将包包放在自己腿上，为杜心田移出位子，接着杜心田把头靠在男生的肩膀上，男生虽然滑着手机，但也乖乖让杜心田靠着，整个画面相当和谐，并充满粉红色泡泡。杜心田算是童星出身，参加过21世纪新人歌唱排行榜儿童组，通过20关。长大后他又参加明日之星，拿下赛制改编后第一位过10关的摘星盟主，之后也加入台湾这么旺的比赛，是明星组25位参赛者中唯一卫冕20关的过关者，可以说是歌唱比赛老手，多年的参赛经验也反映在他的歌唱实力上。2020年时入围金曲台语女歌手奖，但最后败给朱海军。这几年杜心田录制《我爱冰冰》后，收获一大票粉丝，他与李子森的节目上的互动也是一大亮点。李子森回到高雄及家乡台中开唱时，还邀请他担任嘉宾。李子森先前透露，曾在买东西时被老板娘询问何时要娶杜心田，而杜心田也收过粉丝私讯，说家里长辈很好奇两人到底有没有谱，让杜心田不知如何回复，担心说出实情老人家会失望。杜心田当年从选秀节目《明日之星》中脱颖而出，一举拿下冠军，之后又参加了台湾那么旺明星组，再度迎来翻红。此外，他在综艺大集合中也有优异表现，一直在演艺圈中默默耕耘，拥有雄厚的歌唱实力，如今也终于成功入围金曲奖。他一直是综艺大集合固定成员，轻盈的身形加上敏捷的反应，让他在许多高难度游戏中拿下高分，也收获了很多观众喜欢。连胡瓜都不敢置信，说道，瘦瘦小小的杜心田玩游戏竟然这么强悍，体力跟耐力这么好，更对他入围的消息第一时间送上祝福。他也坦言，入围名单公布前，很多人给他预感，觉得一定会中，反而是自己抱持平常心，得知惊喜那一刻，整个人震惊到傻住。个性坚强的杜心田出道后从来没哭过，唯有提到家人时仿佛戳中软肋，忍不住哽咽红了眼眶。他动情地说，台北开销真的很大，没有家人支持真的很难撑下去。当时为了准备每次的比赛，他辞去了原先业务助理的工作，靠着家人接济熬过一整年零收入的困境。此外，从公布入围名单那天起就展开减肥计划，短短一个月甩肉2公斤，只为了能够亮丽登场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当年由于马来西亚的比赛需要4个月，刚好碰上发片宣传期，杜心田只好不断两边飞，忙到没时间睡觉，过度操劳的下场就是喉咙沙哑，狂冒痘痘及水肿，甚至连衣服都没办法洗。住在台南的妈妈还特地到台北帮她洗衣服，让她苦笑说，就是这么可怕，并且还分享爸妈曾在她小时候就展现歌唱天赋，被叫到舞台车上表演一点都不紧张，刚好爸爸有认识唱歌老师，她便开始学习唱歌，还曾参加过新人歌唱排行榜儿童组，初中时则就读于音乐班，求学时期一直有在接触音乐，大学毕业后便至明日之星比赛，并坦言那段时间很煎熬，比赛前一天一定会失眠，一闭上眼睛脑袋中就开始出现歌词，最后他仍突破自我抱回冠军。出道后公司安排杜心田参加台湾那么旺，在节目中挑战唱跳及歌中举，他认为边唱边跳最困难的地方是会很喘，但熟练后便比较能掌握呼吸，并说歌中句才是大魔王，因为要控制表情，不过有时唱到高音会不自觉面目狰狞，
被问到是否想尝试演戏，他表示有去上表演课，也曾与一位资深前辈对戏，在对方的带领下立刻就哭出来，因此笑说带戏的人很重要。也提到身为台南人的自己，时常要坐客运至台北，再借住亲戚家，不过妈妈都会陪他一起坐车再回去，每次回到台南都已经凌晨，让他既感动又不舍。而说到杜新田在演艺圈里的朋友，就不得不提到岑伟忠。杜新田和岑伟忠从小就被莫名的缘分牵引着，除了考上同一所大学，还在同一个选秀节目崭露头角，出道后成为同门师兄妹，如今更是分别以无通有够猫专辑、角逐第31届金曲奖歌王、歌后，这二张专辑是两人至今参与最多制作过程的作品，而评审的肯定也让他们信心倍增。七岁时，岑伟忠在电视上看到艺人方顺吉参加三立新人歌唱排行榜后，对唱歌产生了兴趣，妈妈二话不说便带他到处拜师学艺。巧的是，杜新田当时正是该节目儿童组的参赛者之一，虽然比赛失利，但心中仍向往演艺圈。而两人的缘分不止于此，岑伟忠后来考上世新大学传播管理学系，杜新田则考取世新大学口语传播学系。进入歌坛之前，两人也都经历过一段苦日子。为了一圆梦想，岑伟忠大三时参加《明日之星》，历经数次败落复活，一度回到南部的一家电视台负责节目通告工作，一个月晋升制作人，独自包办场控、剪辑、后制等杂事。后来他依然回国参赛，再赌一把，终于拿下第九名。而杜新田毕业后也当了一年的上班族，同样靠着《明日之星》出头，最终成为该节目首位过十关的摘星盟主。然而两人之后的逐梦过程并不顺遂，岑伟忠虽然每年发行一张专辑，成绩却始终不上不下，经济几乎全靠家里无私支持，让他一度萌生放弃的念头。杜新田在最惨时期则是连房租都付不出来，而且这状况维持多年，但又不好意思跟家里开口，就只能想尽办法截长补短，报喜不报忧。好在经纪公司积极协助曝光，让两人时不时接业配贴补生计。如今这对同门师兄妹都认为入围即是肯定，更希望借由这次机会认识更多音乐人，学习他人长处。被问到金曲当天是否会准备幸运小屋时，岑伟忠透露已邀请妈妈北上观礼，杜新田则笑说曾听过许富凯分享，他有年穿紫内裤想要红到发紫，结果还是没用，所以那天不能穿紫内裤。之前上节目的时候，杜新田还分享过自己青涩纯真的初恋故事，别人的情书都是手写信，然而他们传情说爱却是刻在木桌上。当时他是副班长，对方是班长，两人因班务有许多独处机会，关系非常暧昧。期末考时交换座位，他刚好坐在男方座位，意外发现对方在桌上刻字留言告白，才确定情侣关系。而那张学生木桌也成了两人的定情物，毕业之后他还特地回学校想找回那张定情桌。杜新田除了与岑伟忠有不小的缘分，还曾和与他被称为金童玉女的李自森合作。在我爱冰冰秀上，两人常因歌曲氛围牵手，因为李自森也是单身，周遭亲友及网友不断撮合他们，对此他的粉丝很吃味，常要李自森放开那个女孩，手小心一点。就连杜新田也会忍不住调侃要牵同一只手，才不会被他占到太多便宜，一度让他哭笑不得。杜新田外表是冰山美人，非常热爱运动，平常最喜欢看棒球赛。高中时他看了人生中第一场球赛，当时虽然看不太懂，却觉得非常热血。而职棒曾因监督案陷入低潮，他在那时疯狂到现场看球赛，看到连球员都认识他，并说自己最大的愿望是为职棒开球及演唱歌曲。看过杜新田的经历，相信一定可以激励到很多人。其实生活中总有各种各样的困难，但是只要不放弃，就能通过自己的努力迎来幸福生活。祝愿他今后的生活可以少一些坎坷，能顺利的在事业中打拼下去，也祝福他早日寻得自己的真命天子，感受到爱情的甜蜜。